婚姻全都靠演技，人妻个个是引号。他马上就问我说：“弟弟好吃吗？他那个盐巴可能是3倍吧。”我觉得很好吃啊！你是不是只要在演的时候都用假音？他心一虚，声音更虚啊！我先生送了我一篮水蓝色的玫瑰花，花了2000多块2000多，超丑还要那么贵。他说：“你觉得很丑吗？”我说没有很我丑啊。说演员烂演员。那若琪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叫森达，下一次就送你一样。如果我老公送我的话，我会很开心，他会接受都的。 OK 啊。她老公给她的，她都吞。哇塞，家事没有弄好，我就会不高兴嘛。然后他就说：“你多久没有称赞我了？”那一天开始就会说：“爸爸，你可以帮我换灯泡吗？因为太高了，我真的没办法。”戏演得很好，对，戏演得很好。欢迎收看《女王大人》。晚安，你们好。今天我们特别邀请到5位眼很大的朋友，就来分享自己在婚姻当中使出了怎么样的演技，让彼此的感情更加分。欢迎他们出场，来接着念。首先欢迎若琪，哎呦，若琪，对了，就是对了。曾雅兰，欢迎雅兰姐，欢迎宋哥，没问题，就他。欢迎玉兔，欢迎安心宇。哎呦，新朋友，欢迎5位演员。太棒了！真的请对了，请对了。安心云是难得来哦，对，难得。而且我今天上节目诚意满满。真的。对，明明今天有寒流，他也这样穿，真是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老公说他很想看我，就是穿赛车女郎的样子。你看我诚意是满满，很有诚意。节目播出的时候就是会看到了。你看，你一些比较常上我们节目的嘉宾哦，每个都包得紧紧的，有没有？极冷的。我们今天找大家来聊聊爱情中的演技，主题就是我就是爱情里的戏精，还要演我家的眼很大，低调。配合老公喜好。我想这个演是难免，有些配合老公，我们会配合老公哪些事情？比如说，我想到的都是比较有颜色，比较亮一点，一些知识上的跟姿势上的。要是即使不舒服，还要说舒服。没有，我是说按摩哎，你在想到哪里去啊？对呀，学姐老公真好辛苦帮你按摩，没有按到点，你还是我告诉你，我比人家更了解你，你不要骗。你没有演过，我不相信。我不太常演。那就是还是有。因为其实大家不知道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哦。我小时候梦想是要走红毯，我想要得金钟金马这种。然后我发现我好像过了真的没人知道。真的没人知道。不好意思，我先插播一下，你有为这件事情付出什么努力吗？有啦。要不然怎么走呢？有，我有走，只是我这个我有走，走得起起落落。什么起起落落？比较颠簸一点，对，很颠簸。因为本身我的条件就是我肤色比较深一点，在台湾比较不是普罗大众的市场。那我想说，既然我不能走一般正那种金钟金马红毯，那我总可以走自己的婚礼的红毯吧？所以我就合理吧？所以我就跟我老公求婚。就是我就是觉得生活中把自己扮好一个很好的演员。像比如说我老公呢，他很喜欢就是去海边游泳。那我个人是一个完全不喜欢游泳的。你看起来很 outdoor 哎，我看起来是 outdoor 没有错，我这种很多东西都是有点骗人的，但是就是我从小每个人说，你很会冲浪哦，没有，我不会冲浪，你只会冲澡啊？我只会冲浪。我老公他是游泳的，他超厉害，我就跟他讲说，我也是游泳队的。你是游泳队的？对，游泳校游泳队的。我高中曾经是游泳校队，但是我其实超级讨厌游泳。然后对海边，其实我只想去拍美照。
但如果我不答应他跟他一起出门去游泳的话，那我们基本上没有出门。你懂吗？对，他喜欢游泳，配合。我老公说你去游泳，就是去海边那么危险的地方，干嘛穿那么辣？还要化妆？对，全妆。对，我其实只是想要去下水只能这样抬头。抬头啊，对不对？你们看，就是我平常就是想要这个穿搭。你穿的是宋哥的衣服吗？对啊，你根本都会穿的。我跟你讲，因为我的潮流走得很前面，所以你是跟着我走。因为这个照片，这个照片不录了。不要这样，先录完再说，好不好？以后就跟制作单位讲说，不要跟他同一起就好。所以说，有比基尼的人不见得会游泳，对吧？但是因为我通常穿那么美的去的时候，你会希望有人帮你拍照嘛？对，他已经在水里了。所以你根本常常会得不到美照，你就要自己带一个自拍脚架或什么去。然后我真的下水后，我就像那个雅安姐说，我就抬头蛙这样游。她说：“你不是校队的吗？为什么你不头整个前去这样游？”然后因为我都妆法都好了，可是没办法，我就只能这样前进这样子游。天哪！所以我的一张美照是蛮难的。然后因为我老公他很喜欢滑雪，他滑雪，他就说：“哎，女生去滑雪。”你也是滑雪队的，对不对？不是，一定要讲这个，我跟大家讲。我是高中体适能冠军，就是综合所有的。我们现在聊滑雪啊，滑雪跟体适有什么关系啊？有滑雪，它是需要那种身体的协调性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所以你有，对，我有协调性是你有的，我有体适能冠军的这个头衔，太好了。然后我老公说好，那因为他说女生去滑雪很危险，因为你摔倒都撞到骨盆，哪里歪掉什么都很危险。我说没有，我不会跌倒，我就是会自己会顾得很好。果不其然，我去滑雪，其实也溜得 OK 哦。我老公就说好，那既然我们之前疫情不能去滑雪，他就买了那种路上的电动雪板。我说我也要，就是你手就是用手按的，它就会往前溜，然后你就要开始配合你自己的身体这样子去。哦，好酷哦，好酷哦！本身它有动力的，它本身有动力，脚根本不用下来滑。而且不就是要靠自己的力量吗？没有，而且这一台算是那个滑板界劳斯莱斯等级，哇，因为它很快，它有 LED 耶。哦，对，因为它是非常高级的。然后因为我老公就说，他买这个给我的话，我一定要。就是要真的很认真练习嘛，然后我说好，我就配合他们大家一起去，跟全部都男生哦，只有我一个女生，跟他们一起去电动雪板，去滑整河滨这样，他们都要去滑嘛。如果我不去的话，我就没办法跟他一起出去。而且你对他没有什么朋友。我们现在聊，真的，我们现在聊配合，他是无条件。对，就是其实因为其实我如果做不到的，我在家里如果。就在家里，我不知道我要干嘛，因为他每个六日都去滑嘛，所以我就配合他。那我们就他也买了一个这个，我就跟他们一起去滑。然后滑到第一次上路哦，我脚就就是骨裂，骨裂。对，因为我就是因为我个性想要展现出我也 OK 嘛，不小心就给他按太快，我就想要超车嘛。然后一超车，对不对？我想说完蛋，然后撞上去了，我按刹车按相反，我又冲出去，因为我不熟悉那个操作，你知道吗？但是我滑出去以后，我脚超痛，但是我爬起来，我一点都没事。我跟你讲，大家继续溜河边，我跟着继续溜，大家一起溜完，我隔天才自己去急诊。很危险呢。对，但是因为我是不会。我的天哪，你这个人 ，Oh my God， 你要小心哦。对。啊。因为我就是。你们大家尽量跟他有保持联络的习惯，要常联络。你不见得这个月看得到，下个月还看得到他，不见得。看到我一次就要珍惜一次。我跟你讲，我每天睡醒，我这样一起来有呼吸，我感动我自己，我今天要活过一天。我真的是这样，我就只要活一天，我就真的太危险了，真的。所以你们看到我都要珍惜啊，对啊。好的。然后因为连我老公啊，他连我的那个穿着，像比如我今天穿这样嘛，都是我老公喜欢的那种穿着。但其实我个人本身的穿搭呢，是属于那种若隐若期风。你知道什么是若隐若期？那我是若隐若期，就是我喜欢穿的稍微比较肉一点的。他很会，他很懂自己的优点。对。然后我穿这样的时候，我老公就说：“为什么一定要就是露这么？”有风尘味，对不对？没有。然后因为我这是你平常喜欢的爱露，但是这是我工作。杨森达不喜欢你露，对吧？对，所以这都是工作穿的。平常就是这种穿搭，就是吊带裤啦。我老公也是很喜欢我穿很保守的，可是我就是不喜欢那种保守。我觉得本来其实喜欢风尘味。不是风尘味，
不是风尘，我们是走在时尚的尖端，这一定要的。我老公的穿搭就是去倒垃圾的感觉，这个才叫若隐若现吧？对，我喜欢那种有一点若隐若现感，超棒哎。那我觉得我其实家里所有的事情我都会尽量配合我老公，但我有一件事是我最近才配合我老公，因为我已经拒绝他至少有3年以上，因为他很爱打高尔夫球，他有时候1个礼拜出去3次打高尔夫球，然后呢，我就在家嘛。那有时候我就会觉得说，你的结论怎么这样？怎么那么有钱呢？他们有钱，你打一场3000块，对，连吃饭的一个礼拜1万，那一个月就4万在打球哎。对啊。可是因为他平常没有什么开销，因为他很节俭嘛，所以他不太花钱。他唯一的花钱就是只有打高尔夫球。他很希望我跟他一起打高尔夫球，我就一直说不要。后来有一天，他就跟我讲说，我的心愿就是希望你陪我打球。哇，这是威胁吧？是情了，对，有一点像情了了。然后我就觉得好，我试着看看，然后半年多快1年了吧？没有，大概5个月，还不到5个月左右。对，然后他跟我们下场了。对，但其实我坦白说，我到现在还找不到那种乐趣，你知道，因为我太热我不打，下雨我不打，然后要走好多路，对不对？走路我不怕，可是很冷我也不打，而且我晒太阳，我的斑全部都跑出来，其实真的很难受。我忍着，我卸妆之后全部都是斑。那张明可以好好谢谢你吗？没有，谢谢你配合我。他会非常的甜蜜，在我面前说，我真的好喜欢跟你一起打球，一起出门哦。然后他就说，我觉得夫妻2个有共同的兴趣，真的好棒哦。这样，那你听到这个，你就会觉得最好的是侯尚明。真的，而且你知道吗？我觉得他演技比我好，因为我如果跟他一起打高尔夫球，他是不是就没有借口可以少打了？他可以一直打。但是我坦白说，我真的平常不太喜欢讲好听的话，也不太喜欢演戏。那我自己在练球，因为他会带我去练球，然后我练一练，我就说，啊，我真的找不到打球的乐趣。然后我就自己 murmur 一下，然后我老公就这样，然后我就说。没有，我只是现在找不到，我之后一定找得到。我希望我可以赶快找得到。但是我没有办法，就只能这样子啊。对啊。感人。好了，我们看下一个。下一条。还有什么地方演很大？来。惊喜不忍戳破。什么惊喜啊？我现在想。还是觉得很好笑，就是因为我们这2个人答应就是结婚，然后我们就直接去登记，然后他还没有就是跟我求婚那一趴就略过了。我记得我曾经跟他讲说，就是我好喜欢就是单膝下跪那个求婚浪漫的感觉。就觉得你故意暗示这些，对我你导引他做。他记得没有？那很久之前说，但是他记得我这一段话。可是那时候我们大宝已经生出来了，然后刚好那天我生日，我们大家就约在钱柜就唱歌嘛，对。然后后来就是让他唱到一半，哎，灯光就突然暗了，然后就是音乐也缩小了。我心想说，哦，差不多了，来了，又来了这样子。对，然后结果后来就对蛋糕出来，然后我还是要演啊，哇，那就很开心这样子，很开心。哎，我怎么突然看到有一个人，就穿那个星星的样子。星星，对，就是连帽子都戴了，就是穿成对，就是很像 hip hop 的星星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怎么样？为什么？那个星星。结果后来就是我就是还是要强忍着，就是你知道，就是要忍住笑这样子。他就真的很开心，就是。老婆生日快乐，还抵着那个面具说老婆生日快乐，然后他生日快乐之后，他就真的这样子单膝下跪，他还真的买了一个新的戒指，就是送给我，然后在我面前这样打开，然后全程戴着面具，全程戴着面具，这个想让你看到脸吗？可是你知道我真的是很憋笑，我真是憋到受不了，然后结果我好朋友还说，哎，你赶快拿麦克风讲一下啊，你老公这样子很感动哎，然后我就因为我受不了了，就是我很想大笑，我就用尖叫的方式，啊，我好感动啊，用讲的，我很想大笑。
太演了吧？然后我就说感动，我就说我真的好感动，没有想到你真的对我单膝下跪，全程用假音，笑换因成为我很感动，我要忍住不笑，你知道吗？就真的不要笑，就老公真的是谢谢你这样子。然后结果那天我就憋着笑，我就觉得莫名其妙，为什么我真的是黑人问号很久？我也不解，因为我以为他会穿一个就是很帅的西装，像白马王子对，然后捧一个有没有树的玫瑰？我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男人这是一般是浪漫的情节啦，那是什么玫瑰啊什么的。我说有没有可能他不想让任何人这样子照片流出去之后，让人家知道求婚的是他？你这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因为还没有办公开的仪式。哦，他是不是还来得及改呢？小孩都生了耶，都已经2宝了。所以你看我们现场这么多人，包括摄影师，包括副控室、导播，大家所有人，没有人知道她老公长什么样子。真的？是不是一个合理的怀疑？可是她老公有跟她一起上节目哎，我上过节目了。那我很抱歉。没有，我觉得他可能是害羞，掩饰他的害羞。我在想，我不知道你有这种阴谋论。我心里很多小剧场。对太幸福了，对，恭喜恭喜！来，爱演的。好，没有，我就觉得说，有时候像比如说洛奇就是要整个配合，但是有时候还是会希望先生可以配合你，然后加上我是双鱼座，所以我就希望有些比较浪漫的情节。然后因为我先生也是双鱼座，但是好死不死他上升在金牛，所以他是一个很务实的人，所以每次在很好，过节务实很好，那什么好死不死？不是因为情人节就是礼物都没有，然后也不去吃饭，就是他几乎是没有任何仪式感没。有礼物吗？你不是有小孩了吗？小孩不是礼物，是我送给他的礼物。我觉得你太直觉了，每一次将来看到这一段，他会说怎么会马上没演了。刚才所有的粉红泡泡都不见了。然后我就一直跟我先生说，啊，我觉得女生收花都很开心，我很喜欢花。但我先生说你迟迟不送，而且女生其实喜欢的花是什么？譬如说就是可以，比如说比较大朵，然后比较圆形的，然后旁边可能有羽毛，很浪漫那一种，最好是还有灯光那一种，对。然后但是因为有时候你和朋友聊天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讲说，哎，我跟你讲哦，就是我男朋友送我一个花，我觉得超级无敌丑。我说怎样丑？因为正常来讲，好看的花它是不是就是有点像是，比如莫兰迪色的那一种包装纸，很漂亮。对她的男朋友好像就是送她那一种，就是透明的那一种，然后玫瑰花旁边有点满天星，就这样。哦，就很像毕业典礼在送，对，很传统，就是它是比较扁形的，你懂吗？花有分扁形跟圆形的啦，但女生是喜欢收到圆形的。然后那天我就说，哎。你看他们就收到这个，我喜欢像那种，比如说包装纸是比较可能梦幻一点颜色啊，或是马卡龙的颜色什么，就一直在暗示我先生这样子。然后有一天呢，就是刚好那天情人节，然后他就下班，他就回来，他说 ：“Baby， 情人节快乐。”你知道他拿出来的时候，你就心想说：哇，我跟他暗示那么久，他一定会买一束我很喜欢、很圆啊，还有羽毛啊，然后有亮灯或什么，不是红色就是玫瑰色，顶多白色吧。我先生送了我一篮水蓝色的玫瑰花，而且那个蓝色，水蓝色通常是进口的，不然就是我跟你说，那个蓝色呢，就是也蛮可爱，有点像是文具店的蓝色，但是它不是真花，这是塑胶是什么？纸的吧？他跟你讲，他送我的时候跟我讲说 ，baby， 我跟你讲，这送你这个花真的很棒，因为那个老板跟我讲说，那个是肥皂做的。哦，看完，你想去洗手，对你洗手的时候才去摘一个湿性，不是有问题。我在我家，我就直接去挤洗手乳、肥皂，这样谁要用我的屁股啊？安心云演技有破绽，一不小心就露馅。他马上就问我说：“BB 好吃吗？他那个盐巴可能是3倍吧？”我觉得这样很好吃哎。你是只要在演的时候都用假音，他的心一虚，声音更虚啊。肥皂叫谁要用我的屁股啊？而且你不觉得这束的蝴蝶结
看起来有点像文具行的感觉嘛。对，有一点，就是一种说不出来一种很奇怪的颜色，然后可是因为比较跳就是了。除了蝴蝶结之外，它有圆呐我觉得还可以耶。看的，但是我认为这样的花是比较适合送给毕业典礼的时候。小朋友，对，因为还有兔子，你都不是很浪漫，然后又是一个很可爱的兔子，就是有点收到好像你就会红尘万里的那种感觉。我想要是爱我久久这样子，然后我就哇，好漂亮，好可爱哦。他说对啊，我跟你讲，你就放在电视旁边这样子，他就放在电视旁边。不放在电视旁边还好，一放在电视旁边，我每次看到都想说这个花有够丑，超级无敌丑。你是来泡澡吗？你说这样撒没用完的，对，花瓣不是因为他毕竟还是那个老公的心意，所以你也不太想要把它摘掉。但是我一直试图很想要把它送出去。然后有时候，比如说我跟他，有次我们就跟他们长辈见面的时候，我就说啊 ，baby， 我跟你讲，你这个阿姨啊，平常小时候很常照顾你，然后我们今天急着出门，又没有带礼物给她，啊，这花很漂亮，你送给她好了。然后我就说，他说，但是这是我送给你，我说我们就借花献佛啊，我的心意我已经感受到了，所以我们就把它带去送给阿姨。然后那天我们吃饭的时候，我就说，阿姨，这是那个好我送给你的那个花。然后阿姨说看到的时候脸也很尴尬，阿姨也不喜欢，阿姨很尴尬。阿姨说，好，你的心意我收到就好，我拍个照就可以了。所以阿姨跟我是一样的道理。我这束花送不出去，我这束花送不出去。我好屌哦！怎么带个花出去吃饭，然后又把它带回去？连阿姨都不想要。有说这有很丑，觉得真的很丑，觉得很丑，真的觉得很丑，举手。很丑没有啊，我说实在不实用，不是你情人节收到这个花，你会开心吗？可以洗澡，怎么不实用？不实用。你一片一片摘下来怎么搓啊？对啊，怎么洗啊？那就当那个洗手香皂啊，对啊，好难看，把花瓣全部摘下来，集中在一个盒子里，而且你可以放在那个网，那有没有一种洗手的那个网？我觉得我可以这样说。你们真的可以吗？若琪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叫森达，下一次就送你一样。不要说谎，不要说谎。如果我老公送我的话，我会很开心啊，她会接受的。她老公给她的，她都吞。哇塞，什么都 OK。就是要怎么完多好，全配合下次才有别的东西啊。对，我和你说，就是因为这样，我就心里想说，不能跟他讲很丑，所以我就觉得哇，好好看哦，什么什么的，我就一直觉得说哇，很棒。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啊，下次其实我觉得不用买，又说买单支就好，我就喜欢真花这样子。然后他就说，哦，好，我知道。所以我先生都一直觉得他送的花很棒。然后有一次，我们就经过那间花店，然后经过那花店的时候，我就说，哎，这跟你的花送的花好像。然后他说，对啊，我当时买这边买这一束花要2000多块。那个要2000多，超丑还要那么贵，我就是最后长出一身，然后我们当下就原本在走路嘛，他就突然愣住，他说你觉得很丑吗？我心想说完蛋了，我就说没有，要演到底呀。我说没有很丑，演员烂演员。对，不是因为你演的时候你会忘记，你知道吗？你就是随口而出，我就说哦没有啦，我是说哈他这次放的没有那么好看，可能是因为兔子不太一样。就是放了一只熊，我觉得兔子比较可爱，兔子比较漂亮，所以我觉得你买的很好，你圆的不好，对，这个我先生接受了，对，然后他就说，他说你真的觉得不好看吗？我说我觉得很好看，你看都一直放在我们的电视机前面，你看我真的很喜欢它，来不及了，对，但是我觉得我演的还不错，因为我先生到现在还是没有特别讲，他之后就送了我。觉得他会不会也在配合演出呢？我现在是不是今天蛮适合上这一集的？可是我觉得不要演这个，因为不喜欢就要直接表达不喜欢，因为下次他又会送一样的东西了。对，有可能。对，所以我觉得看怎么沟通啊，对，都有可能。你一定要表达，也有可能像若琪这样讲。这一次你的用心，我完全否定之后，就没有下次。对，我觉得这样，就那份用心就够了。对啦，因为他最后去了。对啊。来第3条。第3条。演很大的是努力抑制情绪。送也该你了吧？终于女人要来了。心情小偷来这都不讲话。这个不可能，我讲出来不可能有人跟我一样 EQ 那么高忍得住。哦，真的。我要挑战哦，我要挑战，来。你知道，因为假日有的时候我们出去工作，假设我那一天工作时间就差不多12点半左右，那
我知道每一次我一出门，老公在，就是他们都说小孩交给我，通常老公都是小孩还活着就好，然后他们就在旁边呼呼大睡这一种，通常老公都是这样，所以我毕竟跟了他12年，我也大概知道身上几根毛嘛。我那一天就想说，好，我要出门了。然后我那时候开始录影之前，我看了一下时间，11点，然后我心里就在嘀咕，等一下我女儿他们2个一定会用简讯轰炸我，一定会说妈咪饿了，帮我们点外送，就是都不会去叫爸爸。然后我果然12点多的时候下班，一简讯一翻开，我2个女儿就还帮我拉进他们2个的群组哦。然后妈咪，我们真的很饿，你可以帮忙叫什么吗？然后妹妹也说妈咪可以吗？妈咪你在哪里？要回来了没？然后另外一个就说现在都几点了还不回家，就是要逼我嘛。然后我那时候我就说，你老公在睡觉，中午啊对 ，OK， 对。然后那时候其实已经有点生气，因为我觉得你再怎么样，你手机按一按，东西来了，孩子他们就对，这个我觉得就很 OK， 我们就赶快把事情处理好，这样就好了。对，我火已经到这了，我打给我老公，我喂，然后就喂，妈咪哦，怎么了？然后我就说女儿他们肚子饿了，然后就好，我现在起来用，要用什么？然后我就说不用，没关系，你就洗2杯米。好，洗2杯米。我说对，现在因为很近，我要回家，大概15分钟就到了。我就问你们，洗2杯米是不是你洗完你就放到那个电子锅这样一按就好了？是不是？照理你们这样听起来，应该程序都是这样。这是必然的嘛，因为以前教他洗米或者怎么样，你都会顺便2杯米、2杯水放进去按一下那个，就这件事就结束了。对。就你知道我一回到家看到什么吗？米洗好了，然后电子锅在这边，他就把米锅放在这。然后里面是他说他已经洗好的米，他就摆在电子锅旁边，他就摆在那边，那就洗好米。对，他说他这样洗好米了。然后重点是回到家，我看到想说，他智障是不是啊？然后我就往那客厅一看，然后他也就是你知道，还是在那边累啊？怎么不知道？就一直在睡觉。他听得很仔细哎，对啊，因为他你洗2杯米，如果你跟他说你煮2杯米，他可能就会煮了。老公讨拍这样做，资深人妻也很大。家事没有弄好还是什么的，我交代他的事没弄好，我就会不高兴嘛。然后他就说：“你多久没有称赞我了？”那一天开始就会说：“爸爸，你可以帮我换灯泡吗？因为太高了，我真的没办法。”你戏演得很好，戏演得很好。因为他你洗2杯米，如果你跟他说你煮2杯米，他可能就会煮了。我因为这一句话到洗那边而已。我因为这一句话，你知道，因为我想了大概有10分钟至20分钟，我还想说是不是我说话有问题？我站在厨房他怕你米洗好之后有别的设想。洗米能有什么？搞不好你要煮干饭啊，可能觉得你要加什么腊肉，你可能会想没有啊，你可能会想煮海鲜炖饭啊。我说白米有那么难吗？可是你知道，如果是前几年的话，我一定把那一桶米拿出来，一定就跟他说，你现在是怎样猪是不是啊？洗米，你就只听了一个口令一个动作，是不是？以前一定这样。可是他真的听了你的话了，对，洗2杯。你现在要挑战我自己，多错我只觉得他听得非常清楚。我觉得我有问题，于是我就把这个照片拍下来，然后我就放到脸书去，然后我就问大家，因为我怕是我自己的问题，女生通常都一大排都说她就是顺便加水，然后按什么的，就去煮了呗。对，然后想说好算了这一件事，我赶快把女儿用好先，我就自己放好，然后放进去，我就把那一个午餐做好了。吃完饭的时候，我老公又坐回沙发哦，然后就已经觉得我忍耐多时了，然后我女儿他们就回房间。你要不要送急诊啊？他需要，我跟你讲，我就跟他在很累，他已经工作到下午2、3点了。他就追剧，已经追剧哦。对，然后你知道我又怕我
有的时候讲话太刺的话，他也会冲起来，我们两个就会开始不断的争吵啊，对。但我很讨厌吵架。然后我那一天把东西都收完之后，我就跟我老公说：“我说爸比。”我就说真的谢谢你，我今天工作就是时间有一点尴尬，然后回来的时候就是还要你帮忙洗米。我就说谢谢你，昨天追剧追到几点？他说我就追到早上。我说好了，但是那水还要我自己加，你现在是不是厌倦我了？结婚12年你就讨厌我了，还要那个水我还要回家自己加，你以前都不是这样的。然后我老公就说好了，他就说你怎么那么爱演啦？好啦，知道了啦。然后我后来又测试他2、3遍，他真的后来就每一次他真的都会记得加水，很成功。我觉得你用了很好的方式。对，就故意偶尔如果你塞那跟他在一下硬冲的话，他就可能会吵起来，他就摆烂了。对，他就是属于那种你跟他冲，他以后他就不做了。第4条，假称赞，真讨好。因为我结婚，我的先生就是年纪比我小很多，小多少啊？他小我15岁。你怎么下得了手？很棒哎，他怎么敢？对啊，他眼睛很好，对，他怎么敢他们？视觉年龄没有差很多啊。然后我要讲就是我觉得就是你对年轻人，你真的要稍微戏份要够一点这样子。然后我记得那个时候是疫情嘛，因为在家里面都是我在煮饭，他只会煮泡面跟荷包蛋。然后因为那时候就是我就是有中标，然后就很不舒服。确诊可以吗？讲确诊。对，然后中标，因为中标去开的医院跟一般是不是不一样的？对，没错。然后结果后来那个时候呢，然后他就想说，他心血来潮说好，那就来煮饭这样子。他就去买平常我会煮的东西，比如五花肉啊、青菜、蛋这样子。然后我还特别告诉他说我在戴口罩，跟他说没关系，你就是盐巴稍微加一点就好了，然后你自己试吃看看，如果觉得 OK 的话就可以。你觉得熟了就可以起来了，这样子。然后我跟你讲，他真的很用心，他就是真的五花肉就是那个样子，然后蛋就是那个样子，青菜就是那个样子吧。他让你吃原形食物，很原形，看起来就真的可以吃，你知道吗？哎呦，对，我不相信。对，看起来不错啊，很厉害哎。结果你知道吗？结果当我吃下去的时候，我就心里想说完蛋了，他那个盐巴可能是3倍吧。对，不是有试味道吗？他有试，他就觉得 OK， 没有。你知道运动员他是会比较需要钠含量多一点，所以运动员就是咸度会比较加重一点。配饭啊，对，喝酒啊。可是那时候我一吃下去的时候，我心里想说惨了。然后但是我吃下去，他马上就问我说比比好吃吗？我就觉得。你第一次煮，我觉得这样很好吃哎！你是不是只要在演的时候都用假音？对，他心一虚，声音更虚啊！他说：“那你要不要吃看看五花肉？你觉得如何？”他还特别做那个酱油膏配那个什么蒜头但是你知道，对，用还沾。但是呢，他多做了一个步骤，他就觉得说烫五花肉应该要加盐巴在水里面，所以他已经就是肉本来就有咸了，五花肉又咸的，然后你要不要沾看看？我今天剁碎那个蒜头很好吃哦。然后我就这样子蒜蓉酱油膏，比较可以。我说，我觉得很可以耶，我就想很可以，我想说，哇塞，我完蛋了。我就那一天我大概吃了2碗白饭，我平常几乎不吃饭的，太咸，我就太咸了这样子。小朋友吃也不会说爸爸这好咸，没有，小孩子已经在洗肾了。结果你知道，还有一次我们一群朋友，因为我们住花莲嘛，花莲离山边也近，离海边也近。然后有一次我们就去那个溪边，夏天嘛很热，就是去烤肉啊、玩水。通常我们一大群朋友，然后我都会负责烤肉，我是主考官嘛。
可是那天主考官，对，我就主考官。然后可是那一天就小孩很多，我想说啊，那我去跟妈妈们一起去玩水好了。然后我老公就自告奋勇说，哎，没关系，那你们女生妈妈你们就玩，我先去生火这样子。他说他要生火，一直距离到他那个火升起来，可能已经有超过1个小时了，这样子。结果可是我们还是继续玩。我心里想说，我到底犹豫要不要去帮他？如果我去帮他的话，我朋友会想说，哎，我老公怎么连生活都不会？然后我还假装就是，哎，是不是没有带那个什么火种啊？还是我去车上拿？他说不用，有啦有带。我想哦，好。结果他后来就说啊，我要烤肉。然后结果你知道吗？他就烤好，就真的已经塞好了。我想说，好了，带小朋友上来吃，我就看到那个鸡翅啊、鸡腿啊，就沾满了那个烤肉酱，然后又有点烧焦这样子。然后结果我就想说啊，完蛋了，我们这群朋友那要吃什么？我就自告奋勇，我就想说，哇，看起来好好吃我自己先拿那个最烧焦的鸡翅，就这样子，哇，老公真厉害！另一半讲冷笑话，送个1秒变影后。等一下要不要点那个素食店，点那个 M 字头的那一家？然后我说那个薯条比较硬这样，然后老公就，哦，笑起来，然后我就笑起来。真的是金奖等级的演技。拿那个最烧焦的鸡翅，就这样子，哇，老公真厉害！我就说，哎，赶快来吃，我觉得好好吃。哎，你去把那个啤酒拿过来，我觉得很配嘞，啤酒配鸡翅这样子。哎，老公你要不要吃这样子？然后我的朋友就会说，啊，明明就已经烤焦了。我说没有，配啤酒很好喝，你要不要试看看？吃顿饭要觉得好吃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把自己灌醉。你怎么知道？哇，这样做菜谁受得了？哇塞，小鲜肉哎！那个旁边那个字是不是你写的？是我写的啊。下次煮饭裤子可以脱掉没关系。对。哎，那你可以来看我老公，我老公都全身裸，然后披一个那个围巾而已。哦，真的？你老公有肌肉吗？对啊。我老公有赘肉。我呢，因为家里的东西几乎都是我在做，然后呢，我老公如果想要帮忙，他做不好，比如说晒衣服，有时候他晒的时候他都不先甩，他都直接拿出来就直接晒，怎么可能？真的，我真基本动作真的我不骗你，他就是这样，因为没有人教过他，他也没晒过衣服，所以他就直接这样，全部都是像肉干一样，我真的不行。突然有一次我们开车在高速公路上，不知道又被我讲什么，交代他的事没弄好，然后他就说：“你多久没有称赞我了？”很认真，对，你知不知道做事的人也需要被鼓励的？然后我就说，好像太太会说，我之后就在说你神经病啊！然后我就吓到了，然后他就说：“你说你有多久没有说你爱我了？”然后我就说：“怎么这一趴是？”他是什么情绪说话？我就有一点生气，带着难过、委屈的那种，委屈的那个感觉，真的。他在演呐。然后没有真的，然后我就说好，我说好，对不起，我说我检讨我自己。因为我们两个是会互相调整、互相修改的，那我就说好，我会调整，对不起。然后呢，从此之后那一天开始，我就有什么事情、小事我都会叫他，大事我自己来就好。然后比如说要换灯泡，然后我就会说：“爸爸，你可以帮我换灯泡吗？因为太高了，我真的没办法。”就是还要装可爱一下。但我其实平常不太爱这样，因为我很闷，然后我就一定要这样子让他开心。然后他就会说：“哦，真的吗？好啊。”他说：“没关系，我来。”这样，然后他什么都要抢着做，就他好像男人那种感觉。然后他就。换好了之后，我就在下面帮忙，然后我说小心哦什么的，然后换下来之后，我还要说换灯泡，你在下面干什么？
然后他换完之后，我还要跟他说，哇，老公你好棒哦，这样子，你就是要夸奖他，是人都喜欢呐，对，被称赞，然后被需要。你在朋友面前称赞狗，狗都会觉得很有面子啊。对，所以现在只要有朋友夸奖我。在外面，比如说像那一天，王军大哥就夸奖我，在我老公跟我面前，他说雅兰，我真的觉得你很棒，戏演得很好，对，戏演得很好，太棒了，没有，那个不要随便乱补充好不好？太有代入感，对，他就说，我又演艺圈，然后又有事业，然后家里什么都照顾得很好，这样子，他觉得我真的很棒。然后我就说没有，我说也是因为我老公让我这么放心，然后让我能够使出全力这样。学妹们要学起来，对，面子做成这样，哎呀，哇，对，哇，荣耀归于主。真的，他那一天心情就会大好哦，所以一定都要荣耀归功于老公。哈利路亚！太棒了，学起来！那什么？因为你知道，像我们平常这样子工作，其实就是基本上每天都在笑嘛。因为有一些真的太好笑，我们是不是有时候笑？你本来就爱笑。没有，但是我跟你讲，笑了一整天回家会累，对你真的会很荡，你也不想讲话，因为白天就跟疯子一样，因为能量太高了。对，然后 hyper， 对，然后白天已经听很多笑话，那有的时候刚好回家，然后我老公就会说，怎么样？等一下要不要点那个素食店？然后我就点那个 M 字头的那一家，因为它那个薯条比较硬。马库东大陆的。然后我说那个薯条比较硬，这样，然后我老公就喜欢吃硬的，不喜欢吃软的哈。然后呢，听到我想说，在讲笑话，不要，他在说笑话，笑起来，然后我就笑起来。疯女人。想让老公戒恶习，这一招演出来就对啦。烟就放在我的包包里面，然后看完电影，他就很顺手就要直接拿我的包包，然后我不想让他抽烟，我觉得他，刚刚这是蓝色蜘蛛网，这是他完全意想不到的。笑起来，然后我就笑起来。疯女人。这样子的笑话，你说简单把笔，棒，我就喜欢硬的，不喜欢软的。开关好了，很瞬间。那能量突然间又上来的原因是什么？对啊，你要让他感受到满满的情绪价值，因为他们跟我们是相反的。他正在说笑话，对不对？因为他们白天是要那种就很严肃在工作的人，他反而回到家这样子，你要给他那种就是想让你开心。对，然后呢就慢了3秒才 get 到嘛。可是因为你知道。get 到之后，你要就是整个情绪很满，但是你又不能让他发现你在演的，所以东西送到之后，我就第一个先挑薯条吃，然后一拿起来我就，刚才讲的真的好好笑哦！我说我现在想到还会笑哎，太抠背，自然哦。然后我老公就也在那边笑，然后2个人就莫名其妙笑成一块。可是我心里只是想说啊，就薯条而已，硬跟软，然后嘞，但你要给他满满，对，你要给他老公满满的情绪价值，然后他下一次又会想新的莫名其妙的笑话，真的是金钟奖等级的演技。可是我觉得这只能否她老公，因为我老公每天都在讲这种笑话，这样子我会从早笑到晚，好累哦。侯昌明他的个性就是他喜欢双关语，真的很爱，你知道吗？他就随时还会加眼神啊。最后一条，来，第5条，演戏达成目的。我先生就是常常会抽烟，但有时候可能譬如说工作完会抽烟，或者我们看完电影会抽烟。但是我就常常跟他讲说，
我真的觉得你要戒烟。但是你知道，你每次跟男生讲戒烟的时候，他就说，我工作压力真的很大，我要抽烟我才能够想什么事情，他就讲得很有道理。习惯了。对，但是你就会觉得，如果他能够减一次是一次。然后我们每次去看电影的时候，然后因为我会有带包包嘛，那男生都不会有带包，他都会把那个什么钱包或手机放在我的包包里面。然后每次一看完电影，他说，拿来，然后他就开始抽烟，他就开始跟我讨论那个电影的剧情还是什么。但他就是他的习惯，但是我先生是有点反骨的，就是你如果越跟他说你不行，他越要。对，就是你不准他抽烟，可能一次就抽2根这样。然后有一次我就觉得我真的不想他再抽烟，然后加上那一阵我听到我们有一个朋友群，就是他们吃槟榔，吃一次他得口腔癌。对，所以我就觉得这件事情，我就想说要怎么样阻止他就是抽烟这样子。然后那天我们就一样去看电影，看完电影之后他就一样把那个包包跟钱包跟烟就放在我的包包里面，然后看完电影，他就很顺手就要直接拿我的包包，然后我不想让他抽烟，我就他，你干嘛？家里已经没有钱了，这钱我要拿去交房子，你不要再我在电影院，我先生，刚刚这是蓝色蜘蛛网吧？我不知道什么，我就说不要再演，他灵感拿来啊，不要再演，我真的没有钱了，你不要拜托，你真的没有钱，我真的头发还在晕，哇，很尴尬，因为我讲得很大声，我先生就是很尴尬。路人会不会以为你在抢包包啊？有人抢包包。我觉得路人应该觉得他是一个没有责任感，然后把钱拿去赌博的人。他就觉得我要拿钱。路人经过，你跟王八蛋那个。又来拿他老婆钱。你知道正常来的时候，你表演，你知道我先生一看完之后，我们这样一直演，他就这样赶快逃出那个电影院的门口。然后后来我想说他应该会很生气，对不对？没有，他说刚刚真的好，他说。不要有太多语助词。好自然，好自然。你刚刚真的是很贱的，但是他反而不生气，他觉得我是个有趣的人。你的确很有趣，对，因为他说以前的女朋友可能会阻止他抽烟，但是没有用这种方法，这是他完全意想不到的。他戒了吗？后来他就戒了，真的很棒哎。对，因为真的假的？他东西就必须得放到我这边，所以我都会想尽任何。每次都当抢劫，对。然后他每次要拿，我就说我说好，我现在这一次就先不抽，所以慢慢的就是你少抽吧，没有戒吧？没有，后来就真的戒了。很不容易耶，给他掌声鼓励，真的太棒了，达成目的。我们要怎么样比喻婚姻呢？它很像一个永不落幕的舞台剧。怎么说？就是在这舞台上，真的，伴侣们各自运用一点巧妙的演技，适度的迎合对方的喜好，增添了一点趣味情趣，这都是让感情加分的关键。这些小小的演技啊，它成就了很长久的感情，让平淡的日子它就多了一丝色彩。好，我们祝福大家在往后的日子越演越幸福，好不好？谢谢。女王大人，下次再见。See you， 拜。快订阅未来中国台 YouTube 频道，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最新的女王大人哦。